那大家好，今天呢，我来到呢，这个就是汤森自然公园。那这个自然公园呢，具有5个步道。我现在呢，就是在它的地图前面。那我们先看一下这5个步道是哪5个。那我们现在前面的呢，就是这个汤森自然公园的地图。那其中就是有5个步道，我们看一下这里。第一个红色的就是那个废墟以及无花果树步道。那这里呢就是有一个海南村落的那个废墟哈，就是说以前这里呢有那些海南人在这里聚居，就组成了一条自然村。但是后来呢，这些村民都搬出去现代的住屋了，那这条村子呢就荒废了，所以现在我们只能够看到它的一些废墟。然后第2条步道呢就是那个小溪以及蕨类植物的步道。第3个呢是 Rambutan Trail， 这个 Rambutan 呢就是东南亚这边的一种水果，它的样子有点它吃起来有点像荔枝，但是它的壳呢就比荔枝多一点东西，说的不好听哈，它的样子有点像那个新冠病毒的那个样子啊。然后下面呢就是这个叶猴步道，然后最后一个是那个猕猴的步道，就是说这2个步道呢，你就有可能会碰到那个叶猴和那个猕猴。这个猕猴呢在新加坡其实是蛮常见的。然后我们看一下，那我现在就是在这里，那这上面这一条呢就是那个 Rambutan 的步道，就是那种水果的步道。然后接下来呢，这条红色的这个非常长的呢，就是那个海南村这个自然村的那个废墟的那个步道。然后黄色的这就是那个小溪以及蕨类植物的步道。然后那个那个猕猴的步道跟叶猴的步道呢就比较远一点。刚好我们现在就先沿着这一条路走，然后再沿着这个海南古村落的废墟这个步道继续走下去。好，我们现在开始走吧。好，我们现在开始走，这边两边的林子还是比较密的。然后大家仔细听一下，这里也有很多蝉鸣。然后我们看这里有一个介绍的，那这里就介绍说，这个叫做 Loy Kim Eng 的先生呢，就是从中国的福建南安在1938年就来到新加坡，然后他就在这里成了家。然后在1961年的时候呢，他的儿子就在这一带呢建立了一个修车厂。然后还有大家可能不知道呢，就第1届新加坡的格林威治赛车呢，其实就是在旁边这个汤森路这里的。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里有一些旧照片，当时那个应该是摩托赛车哈。然后我们现在也有格林威治的 Grand Prix 在新加坡，但是那个呢就是赛车了，就不是这种摩托车了。好，我们继续走，这个地方还是挺好的，树荫很浓，然后很有那个原始的生态。那我现在走的这个呢，就是那个红毛丹步道 Rambutan Trail。大家看一下，这里是不是好像有点比较原始的状态？而且我的前面后面一个人都没有，的确是稍微有点恐怖。但是我看到前面有人了，还好。
那我们这里呢就有看到这里写着韩先生的红毛丹花园。那这位 Mr. Han Wai Tun，不知道他的中文是什么，但是我估计他应该是姓韩啦，我猜是韩伟栋先生，不知道对不对。那他呢就是来自中国的海南文昌，那他是1915年来到新加坡的。那他原来其实是在中国的话是没有受到什么正规的教育的，但是他后来呢就成为一个非常著名的学者。那我们这里看到的呢就是比较有趣的一个，就是1942年的时候，大家看到没有？1942年的时候，这个韩先生的红毛丹花园呢就成为那些文人跟艺术家集会的地方。那在二战的时候呢，这里也变成那个徐悲鸿先生的一些珍贵的艺术作品的避难所。然后最想不到的，我想应该是这个1962年呢，这位韩先生呢就将他新加坡的财产呢都卖掉了，然后回到了中国的北京，然后他就在故宫博物院成为一名专家。所以这个他的生活经历应该是非常的不平常。你想想，从1915年一个没有受到什么教育的中国海南文昌的一个平民，到1962年成为故宫博物院的一位专家，这种变化是不是有点大呢？然后我们看一下这周围呢，就是这位韩先生原来的红毛丹花园的遗址，但是现在不是红毛丹的季节，所以我也没有看到那个红毛丹的果子。但是现在这里呢，就是一片属于荒地了，都被那个自然的植物呢覆盖了。然后那里大家可能还是可以看到有一点残存的遗迹吧。然后大家这里可以看到好像有楼梯上去，然后那里可能是一栋房子之类的。但是除此之外呢，就是看不到什么其他的东西了。那好，现在呢我们又在这个地图前面了，所以我刚才是在这里，现在已经这样子走了一圈，走到这里了，所以我现在要走去这个红线这里。好，继续走吧。那我现在所在呢，应该就是这个汤森自然公园的访客中心，所以这里呢还有一个观景台，然后就可以上去看一下的。那我们现在就过去看一下吧。我们现在就走上去，看上面有什么好的风景，可以让大家看一下的。这个地方其实还是挺不错的，非常的自然。然后到处都是一片郁郁葱葱，非常原始的状态。然后这里呢就是有一个停车场，驾车的朋友呢就可以直接开车到这里了，不用好像我这样子自己走上来。然后在这里呢，我们就看到那个指示牌了。往我的右边走就是那个废墟以及无花果步道，所以呢，我们现在就往这个地方走。然后这里呢，就看到有一些废弃的遗迹，但是这些都是好像比较现代的，特别是看大家这张石椅，应该是非常现代的吧。
都还是用水泥做的。然后我们继续走吧。好，来到这里，这2条步道呢就要分道扬镳了，所以我现在决定先去看那个废墟以及无花果步道，然后回来再走另外一边。那我们转左，那我们就看一下，我们沿途会看到一些什么废墟。那这个就是原来一条海南人聚居的村落。那当时呢，从中国南方下南洋的华人呢，一般都是按照他们的宗乡族群聚居在一起，毕竟是人多好办事，然后大家同乡的聚在一起，也不容易被其他人欺负嘛，对不对？所以他们常都是同乡的聚居在一起。那这条村子呢，就是以海南人为主的。那海南人在新加坡的话呢，当初多数是从事那种餐饮业，因为他们有很多人就是在英军的家里做佣人，他们呢就学会了那种西式餐点的做法。所以他们呢咖啡啊西餐啊那些什么都做得不错。然后假如大家现在来新加坡的话，很多卖咖啡的，特别是在那种小贩中心啊什么咖啡店啊，卖咖啡的都是海南人的后代。这也算是一点小小的历史吧。那我们现在呢就走到来这个叫做 Lorong Pelita。 那 Lorong 是一个马来文的文字，意思呢就是巷或者街道的意思。 Pelita 就是油灯的意思，就是说这个巷这条路翻译成中文呢就是油灯巷。那为什么叫油灯巷呢？就是可能这个地方呢其实一直到1960年左右才有电力的供应，然后在此之前呢，照明就是要用油灯的，这就是为什么这个地方叫油灯巷了。那大家想象一下，现在我们看到这两边都是荒草大树，但是呢在当年的话，其实这两边应该都是这些村民的屋子来的，这些海南村民的屋子来的，只是现在就是基本上是那个痕迹很难再可以找到了，完全就是已经被这里的植物所掩盖了。大家看一下这些植物是多么的茂盛。那我现在呢还是在这个废墟与无花果树的这个步道上，那我现在给大家看一下这里的树是多么的高大，大家看一下，30多米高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啊，而且这样阳光基本上都遮挡了，所以呢大家走在这里呢其实是非常的阴凉，然后还可以闻到一点那个植物所散发出的那种芬芳的味道。所以这一颗好像叫做 Weeping Fig， 哭泣的无花果。那大家看一下这里上面都是给那些大树的树叶树荫遮挡了几乎所有的阳光，然后这里下面呢我们可以看到还有一些当年建筑物的遗迹。你看这个砖墙，这个砖墙一直在这里延伸，不知道这个砖墙当初是什么，不知道是当初房子的地基呢，还是只是它的院墙。然后我们再往过来这边看，大家看有没有看到
这里有很多这个气根水掉了下来，然后在这里也有这种不知道是什么树，但是呢，它的气根就是非常的发达，我个人觉得应该是榕树，不知道有没有熟悉植物学的朋友可以指点一下，看样子像是榕树啦。然后前面那棵也是非常多，这个地方就是非常有古早味，非常适合拍一些怀旧的照片或者影片。哎呀，然后我看到有一只松鼠，非常非常快的，非常非常快的跑了。好，我们继续走。那我又走到一个岔道口，那假如我要继续看那个废墟与无花果呢，就要往这边走。但是我现在呢就决定走这边了，就是溪流与蕨类植物的步道。那我就开始在这边走，看这边又有什么有趣的东西可以让我看一下。那这里呢，一走过来呢，就看到有一条小溪在这里缓缓的流过。那这一种溪水呢，在新加坡说真的就真的是不常见。那个溪水还是蛮清洁的。然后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在这个小溪旁边就很多这种蕨类的植物，这种蕨类植物呢，特别就适合在这种阳光比较照不到的地方生长，也比较适应这种潮湿的环境。然后大家看到没有？看我看到了什么东西？这种菠萝蜜，而且这里的这个菠萝蜜树好像结了很多果实。你看，这里有一个，这里有一个，然后那里也有2个，然后大家看到吗？大概在这个地方吧，还有一个。其实还有一些小的，非常多的果子哈。那东南亚的一个好处呢，就是东南亚这里物产丰富，真的是在树林里面，你真的是不愁会饿死，各种各样的果实都有。但是当然，你要知道怎样分辨那些果实，哪些是可以吃的，哪些是不可以吃的，那个比较难。好，又来到一个岔路口，好，我就转右吧。那大家看到呢，这里的路呢其实是铺得挺好的，非常的平坦，路况也很好，不会说都是那种泥地，都是水泥路铺得好好的，所以一家大小来这里徒步一下都没有什么问题。那我们现在呢又来到了这一段，两边都是那个荒草丛生的，会不会有一种非常原始的感觉？当然了，两边有那个绳栏杆，就是说明呢这个地方呢还是有人的。但是呢，除此之外呢，你看那个荒草都一长到那个道路上了，就是一种非常原始的感觉。然后大家看，这些树木都已经要拦路了，跟人抢路了。然后，哎呀，不知道大家看到没有？上面又有一只小松鼠在那里。我原来不知道新加坡有这么多松鼠的，但是现在这一年嘛，经常去那些自然保护区，就发觉其实新加坡很多地方都可以看到松鼠。
那来到这里呢，我又看到一些有趣的东西哈。那大家看一下，这里好像还有一些，这个好像是一个门柱，然后这里大概还有一些砖头。然后除此之外呢，这片土地呢，基本上都是荒草野树，根本就看不出它昔日的样貌了。但是为什么我要在这里停下来呢？那大家在新加坡呢，可能都看到过这间店叫 Hans 咖啡。那这间 Hans 咖啡呢，它的起源地呢，其实就是这个地方。就是说，这个一位姓韩的先生呢，他是从中国的海南来到新加坡的。然后他最初呢，就是居住在这里。然后这个韩先生呢，就是通过他自己的努力，然后最后在1978年呢，就在汤森路这边呢，就开了一间小小的面包店。然后这间面包店呢，最终就是成为了我们现在大家都知道的韩式咖啡。那这里可以说是它的发家的最早发家的地方，所以也算是它的祖宅了。那所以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下。那可能大家都没有想到，韩式咖啡这样西化的，这样好像很高级的一间咖啡，它其实它的发家之处却是这样的普通，然后甚至有点寒酸的地方。基本上又是另外一个从白手起家的故事。好，我们继续走。那我现在呢，就是走到了这个叶猴步道的这一部分。那在远远的在前面呢，我就看到有2只猴子了，所以我就将我的太阳眼镜呢已经拿下来了，拿在我自己的手上，以免等一下被这些调皮的猴子抢去。那我现在慢慢的，然后我听到丛林里面也是有很多声音。然后你看，这只猴子，2只，它们也不怕人啊。然后其实丛林里面也是很多声音，应该还有很多猴子在那里。那这种我不知道是不是这个步道的话就叫叶猴，那可能它们这些呢就是叶猴了。现在我们只看到2只。今天猴子看到我来就跑了。好吧，我们继续走，看还会不会继续看到其他的猴子。那好，现在我呢又回到了这个汤森自然公园的访客中心。那我这个公园呢不小哈，要走完的话大概要1-2个小时。那我今天就没有走完，但是我走了大部分。然后特别呢，我已经看到了那个猴子了。虽然说我分不清它是叶猴还是猕猴，但是毕竟我还是看到猴子了。那这个视频呢就到这里了，谢谢大家，拜拜。